霞光映舟，远离热闹的台北街头，随着夕阳西下，变幻的霞光云彩，踏着浪漫的步履而来，谁乘着悠游的船艇上了岸？过往驶进疯狂的岁月，几经风雨淬砺，淬炼出辉煌的光景，抓住这一刻的时光，如诗而画，沧桑一粟，传来传往，几度夕阳红。